我妈家去，我不去。我也不知道，我就在一个待几点，完坐车就走。你急，就那吧，来你妈家，是不是大？你看毕竟他高，他俩啊，那爸，你把他抬着哈。你这一整气，你鼓掌去。啊，刘大，你看这个大爷斗气，一气一鼓掌，他也创业了。我那个，我一动，他好气，恨你。啊啊啊！